看那个影片最后，他也有说，如果我不是故意的，他就要跟我轮椅。然后他就跟我说，他是警察，他不方便跟我讲这些，然后就挂电话，可见其高。我研究这个敏感，在今天天气跟天气速度改造，我研究这个敏感，我是火花的，我不好看的敏感。而且你看他并没有连带提出你是你有他，也就是说他只是想要用刑法惩罚我而已。你刚才不是讲了一句说，嘿，你现在要这样也没关系啊，你那不是恐吓我吗？桃园一名黄先生去年六月开车，因为礼让前车遭警方误会违停，被驱离时疑似不小心压到警方的脚，除了挨告伤害以外，还莫名其妙多了。我是那个黄先生，就是礼拜六有跟你发生交通事故，这样。就是你目前之前那个验伤的状况，你有验伤状况是如何呢？受伤啊，然后我去看中医。都有需要，就是可以去跟你探望一下吗？没有，就不用特地跑这一趟啦。黄先生主动联络，释出善意。当时警方也说没那么严重，还以为可以和解了事，结果隔天却挨告，直到近日判决出炉。虽然不起诉，但黄先生想起当时警方的态度，越想越不对。但是我是很乐意配合，但是你的态度真的，我跟你讲啊，你压到人家脚，你在跟我讲态度，你不觉得很可笑吗？我先道歉了。当时虽然陈质疑警方态度，但事后也不断道歉。现在判决出炉，肇事逃逸不起诉，黄先生也不排除要提告，为自己讨回公道。因为判决书最近才刚下来，所以公告这部分我还在跟那个就是律师那样做讨论。他是拦查位置不当，因为理论上指挥交通应该要他靠边，然后他下来用指挥交通方式，而不是直接直移过来道路中间，然后叫人家这样过。这种是左后轮压道，到底要怎么样？他一口就咬定我故意左后轮压道，我要怎么故意左后轮压道？那前进到左后轮压道，不就再把他脚在我前进的时候放出来？明明是单纯的交通违规，却因为双方沟通不良演变成警民仇视，互相提告。如果当时双方愿意各退一步，或许就不会衍生这一连串的风波。突发中心台北报道。